I'm fed up with changes. Come pick me up, cause I just wanna see the light. I wanna be weightless. Teach me to fly, I won't be coming down. 今天好像天气还可以，不会很热。这个是我们今天住的民宿，那个木门上还是电子密码锁，好酷，好违和哦。好。这是我们今天住的，都没冷，吓恐怖。我们是不是住在古迹里呀、啊？房间一个房间的、啊。哎呀、啊，这是高厨哎、欸，根本就邻家花园，你不觉得很像吗？这样一碗2000块，我觉得很值得。David， 你喜欢这里吗？嗯，你觉得如何？我的夫人呢？我要追我的夫人了。就在你面前啊？什么？你以为是老爷爷哦？可是今天太阳真的蛮大的，现在要进去房间了，好可爱哟、哦！这是古厝哎、欸，而且还要把毛巾折成大象。哎呀！潘伟宇，那蛮近的，干湿分离。对啊，还蛮干净的啦，反正就民宿。这是很木头啊，木头的椅子。哎，床是加大的哎。你不觉得里面好像就是随时会有人躲在里面？我们今天这样是9基加9，两天一夜的话大概一个人4800，快4900。然后现在我们是3天2夜，所以一个人大概再加1000块，然后含机车住宿。你的手在摸什么？摸橡皮，不行。看，这还是国家公园管理处，我们真的住在古迹里耶，而且它的旁边，民宿旁边，就是主义领袖国家责任荣誉。妈咪，好奇宝宝 ，Hello。Somebody wake me up. I don't wanna be here and let the world pass me by. Yeah. I just see her face wherever I look. She's standing in the crowd. So I let go, let go. I don't want to, but I'm gonna try. When she left me, yeah, let a little bit inside. You know, maybe things are gonna be alright.是烧饼配杨桃汁，今天热到爆。David 咸的好吃吗？我的是甜的。它显然就是你没有包肉票。它点心面是包的很像热的太阳饼的感觉。这就是金门的蚵仔面，好多蚵啊，还有花蛤哎，它的蚵仔咯。我刚刚不想给你吃的掉下。嗯，它蚵仔很新鲜。刚刚的烧饼好吃哦。刚刚烧饼好吃。一堆燕子。今天变烧饼评论家。光吃咸的，我已经吃第二。好来，你现在有两家的评论。今天烧饼外皮吃起来比较酥哎。真的假的？有一种那种是奶油那种香味，咸咸。那你现在要去救马三了，是不是？对，马三在厕所被关太久，我们要去马三关厕所。Could somebody wake me up? I don't wanna be here and let the world pass me by. Yeah. I just see her face wherever I look. She's standing in the crowd. 他拍上面不是温度很高吗？去喽！哇，里面好凉哦。这是隧道哎，哇哦！
这里有水，哇，好恐怖哦！湿气好重啊！对啊，这个上面都是水，这是厕所，先进的厕所。那有通风吗？这上面都是播报器，前往播音室喽。好细长，这个哦，还有回音。Could somebody wake me up? I don't wanna be here and let the world pass me by. 睡到哎、欸，好长哦。Hello. Hello. 他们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。妈，好像在打仗。哪有？你看这样，这样。咻咻咻咻咻！你是食材，你在咻。靠背啊！这是以前枪口的地方，就可以在这里看。终于到了。哇！哇靠！好漂亮哦！对面就是厦门。有人走来走去。屁啦！金门哪里都是牛，超大的，跟我们平素好像。你看这里还有风狮耶。为什么可以每天都美丽？你看后面的人都会追上来啊！这有事吗？你往后面看，都看到外面的风景，怎么办？越来越废。为什么本来肩膀还要爬山？懂啊，越来越厌世。爬到这里了，这里是太武山的中间高点。哇，累死了！千万不要乱挑战，就为了跨进两九条。他眼睛灯泡了，好恐怖啊！他眼睛是灯泡了，你看，而且他还有鸡鸡。我们来水产畜牧所的石科斯家吃鹅啊，在和平纪念馆里面。你在干嘛 ？Baby 说他山上已经被鹅啊给填满了，这样。来金门要注意防晒，不然会跟 Baby 一样手晒伤。我们这次来超没有人的，只有我们。现在很多人都去澎湖，因为早上我跟老板聊一下，就民宿老板聊一下，他说现在大家都去澎湖。很少来金门，他的蚵仔煎，蚵仔煎，蚵仔煎。不限一个人吃哦。今天是什么？就很像龙凤果。嗯，很好吃哦。这是他的蚵仔煎，里面包很多料，真的很像蚵仔煎葱油饼哎。就是他的蚵仔煎，里面包了好多东西哦，跟本岛不太一样。整体而言呢，金门的蚵爹跟蚵仔煎不是很合我的胃口，可能里面包太多料也有关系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本岛的配料啦。好酷哦，它是海芋子口味的，里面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海带口味的冰棒，他们海带是甜的。啊，好给你吃！哈哈哈哈哈！那你为什么要乱点？我不知道啊。好，我重新拿了一个，这是金门在地的冰淇淋。
些乳冰好吃多了，终于是正常的冰。The great yellow sun is reflecting in your deep blue eyes。 哇，这就是城景蓝洋楼，好像国外哦。原谅我，太阳太大了。这个就是天津。我们现在要去那个宅山步道了。坑道。哦，宅山坑道。对啊，超凉。这里有什么？哇，这里有这种驯化的哎，进来啦，然后这里有安全帽，那个绳子是湿的，出发，它这个凹凸不平是用人工凿出来的。道啊，都是用花岗岩做的。那它就是很坚硬的石头，所以在这里发生战争，基本上好像也不会影响太大。而且我们民宿老板有说，他们金门因为大部分都是花岗岩制成的，所以那种很微小的地震几乎都没有感觉。那个是以前拉闸门的机具，我觉得这个久了会变钟乳石洞。你看它已经。开始在诞生那种石笋。你现在吃的是什么？那个夜市有酿蛋。夜市。你是自己想好梗了是不是？我没有想好啊。那闻起来真的有一点酒味。会让你醉吗？嗯。嗯，是什么？吃到蛋壳才嗯还是什么？好吃的。怎样的好吃？卤进那个蛋白跟蛋黄里。真的哦。那你等下骑车会酒驾吗？还会测酒驾吗？他酒精已经挥发了。好吃吗？还好，我知道你会说还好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喝毛泽东奶茶，很酷。然后他在风狮岩文化坊里面。这里是德月楼的建筑群，超美的哦。它这里比较洋楼哎。你看上面那个就是调查宣传的公司。最近 David 看《进击的巨人》很深入，因为风狮也其实都是男的，所以呢，他们其实都会有鸡鸡，然后他们鸡鸡呢，为了比较没那么害羞，就会化成葫芦这样。It's so easy to see that you're in love with me.好吧，我们去楼上吧。洋楼是不是楼梯都格外难爬？很陡。You bring me things from the store。 不是礼拜六吗？对啊。哇，这是以前的那个哎，以前的黑胶哎，然后随身型的。播放器。毛泽东奶茶是金门58度高粱配奶茶，然后我的是蒋介石特调，是也是奶茶，然后里面是海石花，反正就石花冻之类的，然后喝起来就很像爱玉，还蛮爽口的。好好看哦，这个花妆，它是用瓦片，然后排出菊花的样子，就花的图案。用半四分之一扣掉一个，反正它就是连续图形啊。可是它是用瓦片哦，它不用砖。对，这是以前洗衣服的地方哎。然后它上面有鱼，就是那种可以淋澡吗？以前的那个澡堂，可是这是后面来贴的吗？好像原本长这样。所以不能在里面试脚兽啊！想想啊，真的没想到。I'm put up with changes. I wanna be weightless. Teach me to fly. I won't be coming down.
坊，金门最豪华的塔牌坊，模范街。他来接卖章鱼烧。好不好？高粱蛋卷，今天晚餐吃民族小吃。今天的沙茶面，它也是从南洋的拉沙演变过来的，觉得好吃吗？到底在装神秘什么、啊？它的沙茶汤不但很浓郁的，可是很好吃，就很香。然后它就是用印尼的沙茶粉做的。面海的金门机场候机室。整体而言，我非常喜欢去金门旅行，然后加上因为去年疫情的关系没有太多的大陆客，所以整体的旅游品质是非常好的，就是每个景点都没有什么人，但是我们又可以去体会很满的风俗民情。我觉得金门真的是一个非常有特色的地方，